中国的掠夺性拖网渔船队和渔业的肮脏秘密。新闻周刊在最近对中国庞大的捕鱼船队进行的研究中，对中国涉嫌滥用世界海洋的行为进行了审查。该船队被指控破坏了远离其海岸的海洋生态系统，并使该行业的强迫劳动行为长期存在。悬挂中国国旗的船只在公海上参与了大规模的盗窃活动，对自然资源进行无限制的掠夺。海洋之光项目的一份报告称，该项目利用商业上可获得的技术来揭示海洋灰色地带。斯坦福大学戈尔登之杰国家安全创新中心 Stanford Spordian Not Center for National Security Innovation 下属的 Sealight 项目称，中国船只在整个亚太地区进行非法、无管制和未报告 IUU 捕捞活动，包括在其他国家的专属经济区 EEZ 内。根据1982年联合国海洋法公约的定义，专属经济区是指超出一国海岸线200英里的海域，在这一海域内，该国拥有开发水下资源的专属权。Sealight 的作者凯文·埃迪斯 Kevin Eads 援引美国海岸警卫队司令琳达·费根 Linda Fagan 上将的话说，今年早些时候，小岛屿国家缺乏足够的资源来对中国这样的强国实施专属经济区。中国拥有世界上最大的商业捕鱼船队，船只超过50万艘。费根说，中国是非法、无管制和未报告的捕捞活动最严重的犯罪者之一。定义中包括非法捕获其他国家渔区的鱼、砗磲和珊瑚。埃迪斯写道，必须在地区和全球范围内查明并谴责海上盗窃行为。只有当各国在海上巡逻和信息共享方面加强合作，同时追究法律和经济后果，才能保护重要的国家资源免遭掠夺性捕鱼船队的破坏。据 Sealight 的负责人雷·鲍威尔 Ray Powell 称，中国船队的底拖网捕捞量在全球占相当大的比重，中国占全球拖网捕捞量的28%。同时，根据全球生物、农业和健康科学杂志去年发表的研究报告，在中国沿海水域以外作业的3000艘渔船中，估计有一半从事拖网捕捞。在底拖网捕捞中，巨大的渔网沿着海底拖动，捕获目标物种和许多其他物种。美国地质调查局说，由于根系或动物洞穴被撕裂，所有底栖动植物都会受到影响，甚至被彻底摧毁。海洋之光组织称，这种做法正在使全球鱼类资源枯竭。该组织还记录了中国捕鱼船队通过蜂拥恐吓其他国家船只的行为。就在上周，中国出动了海岸警卫队和海上民兵，试图阻止菲律宾向马尼拉在南中国海拥有的第2托马斯浅滩进行补给。为了在这片能源丰富的海域实施全面的领土和海洋权益主张，中国牺牲了其他6-7个生索国的利益。中国政府奉习近平主席之命，进行了长达数年的人工造岛运动。据美中经济与安全审查委员会称，从2013年至2015年，中国在有争议的南沙群岛7个不同的岛礁上填海造地3000多英亩，破坏了当地的生态系统，使当地渔业的产量大打折扣。尽管中国公开承诺不会这样做，但它已将该地区至少3个人工岛屿完全军事化。Sealight 报告呼吁针对中国在南海的灰色地带蚕食行为采取协作和大胆的解决方案。菲律宾海岸警卫队已派出舰船和飞机，在萨宾纳浅滩和易洛魁礁等地拍摄中国船只群，并经常在船上安排记者。鲍威尔告诉新闻周刊，他还派出摄影小组，记录这些地方海洋生态系统明显退化的状况。鲍威尔告诉新闻周刊，另一份报告发现，中国与深海捕鱼的外国强迫劳动行为同流合污，这是海产品行业长期以来的肮脏秘密。金融透明联盟 Financial Transparency Coalition 周三发表的一份研究报告显示，1/4被指控从事强迫劳动的渔船是中国渔船，另外1/4则悬挂欧洲国旗。根据联合国国际劳工组织 United Nations International Labour Organization 的数据，
强迫劳动的风险指标包括债务抵押劳动、恶劣的生活和工作条件、对雇员行动的限制，以及欺骗以承诺更好的工作条件来吸引新的劳动力。远洋捕鱼船队的劳工尤其面临被剥削的风险，他们在海上漂泊数月，远离任何法律监督或干预。调查显示，在138家被指控强迫劳动的渔业公司中，35%是中国公司，10%是台湾公司，8%是泰国公司，6%是韩国公司，5%是西班牙公司。台湾虽然面积不大，但却拥有仅次于中国的世界第2大远洋捕鱼船队。这个自治岛屿在捕鱼方式和移民权利方面的记录也不尽如人意。由于台湾公司的非法、无管制和未报告的捕捞行为，以及台北在野生动物保护方面的监管不力，美国国家海洋和大气管理局今年将台湾列入了违规者名单。中国也榜上有名。财务透明联盟的建议之一是，各国应要求并公布有关渔船管理、经营者和船主的信息。报告称，各国应批准现有的关于渔业和防止强迫劳动的国际公约。报告还补充说，各国政府还应考虑将渔业中的强迫劳动犯罪视为上游犯罪，或其收益随后被清洗的犯罪。